大家好，我是老朱。前两天呢，一个粉丝私信说想看我倒茶壶嘞，我今儿嘞都到日，让你们看看，说空虚，茶壶是太麻烦。这还有点下心思。首先，这个茶壶嘴儿得要整好。这是它刮屏，说壶墩这油叫它刮一下，说下流，那它就是壶盆的眼都出来了。这是前边的，那多正常啊。做的成功是吧？漂亮，都漂亮。好，你那盆是不是还搁车上没电下来？对不起。
这茶壶倒好了，这本次视频就到此结束，明天见，拜拜。